刘恺威觉得杨幂什么都好，就是陪伴家人的时间太少。三摄自刘恺威微博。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艺人杨幂和刘恺威结婚三年，育有一女小糯米，两人感情甜蜜，却爱得低调不常放闪。今日就有一段刘恺威先前上节目的影片被翻出，内容甜蜜的表示杨幂是个完美妈妈，还透露会帮老婆洗内裤，如此好的老公让网友们都被闪瞎眼啦。刘恺威左和老婆杨幂不常公开放闪，常被谣传婚变。三摄自刘恺威微博。刘恺威在2015年参加节目《搭牌嫁到》时，被问到杨幂在家中地位是女王、公主、管家还是保姆，他表示老婆像是小糯米的保姆。主持人加码问如果满分是100分，刘恺威觉得杨幂是几分的妈妈，他也给出高达85分的分数。主持人接着问15分扣在哪，他则说15分就扣在他实在太忙了，能多点时间陪伴家人就更好了。节目最后刘恺威更大方公开和老婆的恩爱默契，节日对他们来说并不重要，因为两人很珍惜在一起的时间和日子，这样一来每天都可以是情人节。刘恺威左和杨幂爱的低调，一起育有女儿小糯米。三摄自刘恺威微博。